我的雷克萨斯570早上打着车带出家来，哗啦哗啦响，怎么回事？这种问题呢，多数都是链条微天轮的异响。我们正好有台雷克萨斯570更换正时丝轨这一套，这个车就是早上打着车，哗啦哗啦一响。换这个正时丝轨呢，包括啥呢？我们看一下，4个微天轮，2个进气，2个排气，4个链条，4个链条导板，4个顶链器啊，这些油道水管16个胶圈，再加花闪套管油封8个，再加气门摄高垫2个。这是一整套。换车到正时的注意事项呢，给大家讲一下啊，就是把正时点对好，注意一下，经常有人对错。我们看一下正时点，看资料啊，这个曲轴的剑槽对在这个位置，就是1缸的散支点，下面有个点，这就是曲轴的链条对的点。这个花剑槽啊，冲1缸上支点的位置，这块有个点，曲轴端的对点位置，2个链条都是。这个链条上面有个橙色链条节，对好就可以了。上面链条节对这个进气微天轮上面有个凹坑啊，左右侧都是一样的。我们再看一下小链条节怎么对法，黄色的链条节，黄色链条节对着的就是橙色链条节这位置，排气的这个黄色链条节对排气轮的这1道杠，千万不要对错了啊，不要对2道杠啊，对2道杠就搞错了啊。有老多人就是他认为1列的就对1道杠，2列杠的就对2道杠，不是的啊，都是对1道杠，千万不要对错了。好多人就这么搞错了。我们再看一下右侧也是一样的啊，橙色链条节对这个微天轮的凹坑。看一下小链条上面有2个黄色链条节，也是黄色的正对着橙色这个链条节，排气的也是黄色链条节对1道杠，千万不要对错了，对2道杠，对2道杠对完就错了。再给大家讲一下容易出问题的几个点，长链条的顶链器左右是一样的，可以装上，但左右不通用带本色链条节的这侧记住是左侧的，因为它俩的行程是不一样，但可以装上。你装上以后会出现一个啥情况？静放的时间长的时候压放几天，你刚一起车的时候会哗啦哗啦响个1-2秒，顶不紧，锁扣没锁到位所以造成这么响一下，油上来就好了，千万不要装错还有几个点大家一定注意一下上紧气的这固定螺栓是10牛米，千万不要拧大发劲了，有好多装完以后把丝扣给拧撸了，这还是下扣非常麻烦4个链条节是一样的，链条导板的这个大螺丝是21牛米，一定要记住进气排气微天轮的这个大螺栓都是100牛米。还有一个容易出问题的呢，就是这个轮上面的看到这个锁销孔了吗？对住凸轮轴上面有个定位销，有好多装的时候出现没对准。压上以后就出现啥呢？爆多缸失火，这个也是我们在同行内修完以后到我这块出现返修的也遇到机器了。再一个呢，就是右侧微天轮电磁阀进气和排气的这俩插头有插反的这个情况会出现呢，你加速到2500转以上就会出现多缸失火注意一下，它俩线束的长度是不一样的你感觉别劲的话就不对一定别插错了。最后呢就上正时大盖的时候，大家一定要注意它这块有个斜面口，就是让打胶用的，这块一定多补胶还有这个缸盖的结合处还有下边的油体结合处，尤其这2个点是最容易漏油的，有老多人在这上面吃过亏有关57-312这款发动机的正时丝轨的更换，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好，了解丰田，关注小韩，专业丰田25年。